国家公园局新开放171个花床，供公众租用种植蔬果植物。新开放的花床分布全岛12个公园内，其中东海岸公园和五级干博公园可供申请的花床数量最多，分别为59个和55个。有兴趣的公众即日起可以上网申请，截止日期10月21号。公园局在2016年推出的租用园地计划，至今已开放超过2400个花床供民众租用。